5星级大厨教我的8道花菜的花样做法，学会了给家人露一手。第1道，以后你们在家里炒花菜，千万不要焯水，也不要过油，那样既浪费又麻烦。今天这个做法非常简单，好吃又下饭。首先花菜放一把盐，然后用清水浸泡个10分钟，再清洗干净，这样能有效的去除里面的虫卵和脏东西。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是能让我开心一整天。这个视频你就帮忙点一个吧，非常感谢。油热倒入洗净的花菜，炒出水分，盛出来备用。另起锅油热，放入5毛钱的五花肉，炒香炒出油脂，再加姜蒜、小米辣，一起炒出辣香味。来1勺豆瓣酱，1勺生抽，适量的蚝油，鸡精、白糖调味，然后炒香炒出红油，再倒入花菜，大火翻炒均匀入味，最后放点大蒜叶。开大火快速的翻炒2-3分钟就能出锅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第2道，为什么你做的花菜不好吃？肯定是你用水煮或者油炸。今天教你一个不一样的做法，保证你一看就会。花菜剪成小朵，撒适量的盐，1碗清水给它泡10分钟。用淡盐水泡过的花菜，能快速的去除里面的虫卵和杂质。这个小技巧一般的人我还真不告诉他。然后直接下入油锅中煸炒。相信我，真的不要去焯水，炒出来一点都不香，也不要过油，那样太浪费了。我每天分享都是你们喜欢吃的菜，哥哥姐姐们，今天手机要是还有电的话，帮忙点个小红心，支持一下嘛，谢谢啦。炒至金黄放一把虾皮，调味加椒盐粉或烧烤料，最后只需要放点洋葱和韭菜，翻炒均匀即可出锅，快点收藏，做起来吧。第3道，西红柿炒菜花是一道营养好吃的家常菜，您知道在家怎么做孩子才爱吃吗？首先把菜花改刀切成小朵，锅中放入1勺盐，少许食用油，下入菜花和木耳。很多可爱的人喜欢边看视频边点个小心心，非常感谢。焯水1分钟就可以捞出来了。下面调个料汁，碗中加入蚝油，少许盐、鸡精、白糖、生抽、水淀粉，搅拌均匀备用。锅中油热，下入葱蒜炒香，倒入西红柿翻炒出之后，再倒入菜花和木耳，大火翻炒几下，淋入调好的碗汁，一把青蒜叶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营养又健康，好吃又下饭，你也动手做起来吧。第4道，很多人把花菜买回去，不是炒着吃，就是上火锅。今天的做法你肯定没见过，年夜饭一定要试着。首先把花菜切成小朵，撒上炒菜2倍的盐，拌匀给它腌制10分钟，让盐充分的渗透到花菜里面，然后倒入清水，清洗表面的盐分。我每天都在用心教做菜，就麻烦您给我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碗中倒入2个蛋黄，88粒小葱花，半勺盐，2大勺面粉，倒入适量我家的自来水，给它搅拌成这种酸奶状。把面糊倒入花菜中，让每个花菜都裹上面糊，6层油温下锅炸，中火炸个3-4分钟，炸至表面金黄酥脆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炸的花菜外酥里香，比小酥肉还好吃，你也动手做起来吧。第5道，花菜很多人做出来又硬又不入味，一点都不好吃。那么怎么做既简单又美味呢？其实做法很简单，今天一个视频教会你。首先我们将花菜切成小朵，我每天都在用心的分享家常美食。如果你对做菜感兴趣的话，不妨帮忙点个免费的关注，以后要是想吃不会做还可以找到我，真的非常感谢。然后在小碗中加入盐、少许的鸡精、白糖、蚝油、1点生抽和1勺土豆淀粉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将它搅拌均匀备用。水中放入盐和少许的食用油，下入花菜，焯烫至9分熟捞出。锅中蒜末炒香，然后倒入事先调好的料汁，开大火迅速的翻炒至粘稠，再将焯好水的花菜倒入锅中，迅速的翻拌几下，有条件的再撒上99粒葱花就可以了。这样做的花菜鲜香入味，每一朵都裹着浓浓的酱汁，喜欢你也赶紧收藏保存安排上吧。第6道，如果你家小朋友不爱吃菜花，那你就像我这样做试试，大人小孩都喜欢吃。做法呢还特别的简单，菜花买回来，不管你怎么吃，千万不要去直接焯水，清水中加上少许的精盐，然后把菜花放在里面浸泡5分钟，这才是洗菜花正确的方法。给它洗净之后再空干水分，准备一个大碗，加1大勺玉米淀粉，再加半勺面粉，一点点的盐，有条件的打入2个鸡蛋，再加入半勺清水，少许食用油，搅拌均匀，像视频这样的粘稠度就可以了。然后倒在菜花上，让每一块菜花都均匀的沾上淀粉，油温5成热，把菜花一个一个的下锅炸，全程中火去炸，大约需要5分钟，最后炸至金黄酥脆，捞出控油。碗中加入1大勺番茄沙司，1勺白砂糖、米醋，少许生抽，1勺清水，搅拌均匀。这个糖醋汁就调制好吧。锅留底油，然后加入调制好的糖醋汁，用它去做糖醋菜，味道都非常好。开大火把糖醋汁熬至浓稠了，然后把菜花下锅，再撒上99粒的芝麻，快速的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糖醋菜花那可是一道经典老菜，外酥里嫩，酸酸甜甜的，好吃又下饭。喜欢你也动手做起来吧。第7道，
花菜很多人都喜欢炒着吃，殊不知凉调的更好吃，清脆又爽口，好吃又开胃。首先把菜花切成小朵，用清水洗净，水开倒入花菜，放1勺盐和1勺食用油，再放入青红椒、木耳，焯水30秒，捞出过凉。放入蒜末、干辣椒和葱段，泼热油激发香味，放盐、鸡精、生抽、陈醋，少许白糖和芝麻香油，拌匀即可开吃，清脆又爽口，好吃又开胃。第8道。很多人在家炒花菜都是习惯性焯水，难怪做的一点都不好吃。以后你就像我这样做，脆嫩入味还下饭。把花菜给刀切成小朵，大朵的用刀中间切一个口，再用我的手掰开，这样就不会出现很多碎小的花菜。花菜内容易藏小虫了，一定记得用盐和适量清水给它浸泡一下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一道实用的家常菜，您就点个关注吧。下次想吃不会做，随时都能找到我。清洗干净，滤干多余的水分。锅中油热，倒入花菜。加盐入个底味，开大火翻炒，炒至6成熟，盛出备用。另起锅下五花肉，炒香炒出油脂，加拍蒜、辣椒和炒好的花菜，调味加生抽、蚝油，少许老抽上色，大火翻炒入味，炒至断生。加点老王爱吃的韭菜，随便翻炒几下即可出锅。是不是很简单？学费你也收藏回家做起来吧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